我操！你干什么呀，景哥？哼，这戒指怎么也是我花的钱？有你这么借花献佛的吗？我捡到就是我的了，身不还走？哎，赶紧起来吧！你能让我说句话吗？你说话就说话，整这么一出干什么？哎，赶紧起来，丢人死了！景哥，你听我说。行，你说吧。 景哥，我以前做错过很多事，你还愿意回到我身边，我真的很感激你。我都不知道该感谢多少人，把你带到我身边。我很爱你，我希望一辈子都能和你在一起，我会好好照顾你，再也不骗你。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们都不分开，景哥。 操，老子风流一世，还如花似玉，就这么交代出去了？你也给我戴上了。好了，快起来吧。戴上戒指，你可去钻已婚人士了，不许在外边乱搞。那要看你有没有本事看住我。我会看紧的。你嘛，我就不担心你敢做什么对不起我的事儿了。像我这样的男人，你就是拎着探照灯，你也找不着。 消停的跟着我过吧。好啊。要是咱们吵架怎么办？我以后都让着你。谁让谁呀？谁对谁错还说不准呢。都你对行吧？而且家务我全包了，保证把你伺候的好好的。这还差不多。景哥，我能不能不叫你景哥了？啊？那你想叫什么？那什么小猪小猫的都能叫你随意了。嘿。 我没说不让你叫啊，你也没问过我。随意啊。嗯，叫什么也不重要，叫什么都行。你想叫什么呀？叫老婆行吗？扯淡，叫老公我就同意。就在家里叫。靠，别在这撩拨人，玩露天的，不好吧？你不就喜欢自己的？